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藏海传还在播，优酷又迎来一部权谋大剧，诚意领衔。优酷在藏海传热播之际，再次抛出一枚权谋炸弹，《长安24计》未播先火，诚意颠覆形象，饰演疯批复仇谋士。全员老戏骨飙戏，1.2亿实景打造盛唐暗战，被网友称为古装版狼人杀高端局。这部剧到底凭什么让观众提前锁定遥控器？诚意的白灵型人格，从仙侠专业户到疯批谋士的蜕变。当观众还在讨论诚意的李莲花式隐忍时，《长安24计》直接将他推向更极端的角色谢怀安。这个背负灭门之仇的凤凰少年，表面是长安城籍籍无名的主簿，实际是布局10年的复仇棋手。预告片中，他银发素衣立于雨中，含泪冷笑说出“我见不得任何一个仇人有善终”，瞬间将隐忍与疯批的矛盾感拉满。有观众评价，这眼神像淬了毒的银针，表面温润，扎进去却见血封喉。剧中他每完成一次复仇计划，就会拔下一根白发，从青丝到雪发的蜕变，成了全剧最扎心的视觉符号。老戏骨神仙打架，权谋戏的天花板级对决。刘奕君饰演的帝王萧武阳，仅凭端茶时小指轻扣桌面的动作，就暴露了深藏多年的权谋心机。王劲松扮演的吴仲恒，一句有些棋子落子无悔，让观众脊背发凉。张涵予饰演的虎臂将军严凤山，沙场点兵时的肃杀气场，直接把列国野心刻进 DNA。倪大红特邀出演的岑伟宗，看似是个贪腐小官，却在雨夜密室中掏出一把带锈的匕首，轻飘飘一句20年前的债该还了，瞬间引爆观众对隐藏支线的猜测。这些老戏骨的对手戏被网友戏称为权谋版《甄嬛传》，每一句台词都像在下一盘大棋。烧脑剧情加电影质感，权谋剧的降维打击。剧组硬核到什么程度？为了还原敦煌壁画中的盛唐街景，美术团队耗时半年搭建36处实景，连94招牌上的字迹都要符合唐代书法规范。剧中火攻藏兵巷那场戏，实拍时动用了200个火焰喷射器，演员在高温中完成打戏，诚意的戏服被烧出37个破洞。暴雨验尸名场面，法医在倾盆大雨中用银针探毒，雨水混着血水在青石板上流淌，镜头扫过尸体脖颈处的3道暗痕，观众瞬间 get 到36计走位上计的隐藏杀机。有影评人感叹，这哪是拍剧，分明是在唐朝当刑侦队长。优酷的节气营销，把文化梗完成流量密码。该剧的营销策略堪称教科书级操作。杀青当天，优酷在西安城墙用600架无人机摆出24计阵型，配合诚意的白发造型，登上热搜第一。他们把播出时间与24节气绑定，经择日式出火攻藏兵巷片段，谷雨时放出暴雨验尸花絮，大暑当天发布剑刃封喉打戏。网友边追剧边玩梗，看个剧跟查日历似的，优酷你礼貌吗？这种将传统文化与现代传播结合的玩法，直接让剧集预约量冲破100万大关。1.2亿投资的考据狂魔，连群演衣服都有故事。剧组对细节的较真程度令人啧舌。谢怀安的佩剑上刻着天策暗文，对应剧中他隐藏的皇子身份。反派严凤山的铠甲内衬绣着西域图腾，暗示其勾结外敌的野心。就连群演的粗布麻衣，都根据唐代直贡图复原了11种不同织法。有历史学家客串顾问时，曾指着街边小吃摊的炊饼提出质疑，唐代没有发酵面食，这个道具该换成糊饼。这种硬核考据让观众直呼，建议查查剧组是不是从博物馆偷了文物手册。争议与期待并存，疯批人设能否打破审美疲劳？
尽管未播先火，质疑声同样存在。有观众担心白菱型人格会不会沦为新型霸总套路，毕竟近年仙侠剧里美强惨人设泛滥。对此，导演李磊在采访中回应，谢怀安的疯不是为虐而虐，而是血仇催生的极端理性。他布局时像精密仪器，复仇时却像淬毒匕首，这种反差才是看点。为证明诚意，剧组放出诚意拍摄花絮。为表现角色隐忍，他连续3天只靠白粥度日。拍自爆身亡戏份时，他主动要求素颜出镜，眼眶通红的状态让对手戏演员集体泪崩。古装剧的破局之战，当权谋遇上硬核悬疑。在仙侠剧霸屏的当下，长安24季的突围策略很明确，用悬疑感对冲套路化。剧中50多次反转设计，参考了纸牌屋的权谋逻辑和东方快车谋杀案的多线叙事。比如单元，表面是剿灭暗卫，实则牵扯出20年前科举舞弊案，谢怀安与刘义军的君臣对弈，每一步看似嫌棋，最终都成为破局杀招。有观众提前看片后感慨，这剧像在解9连环，刚理清这根线，下一环又缠上来了。从藏海传到长安24季，优酷的权谋赛道野心。优酷的布局显而易见，用藏海传打开市场，再用长安24季巩固地位。两部剧形成鲜明互补，藏海传主打肖战的隐忍美学，长安24季突出诚意的疯批张力。更值得关注的是，该剧在海外市场的动作 YouTube 同步上线4K 修复版。TikTok 发起谢怀安复仇 Vlog 挑战赛，海外网友用 Chinese Death Note 形容剧情。这种内容加文化输出的组合拳，或许正在改写古装剧的全球影响力版图。